今天呢，这个冷气它不工作了，所以我要检查一下这个冷气。这个地方呢，你看它有拆过2次，这个地方证明原来堵过2次，所以它就拆开了，通完了下水以后就接回去的。然后这边的话，我看看下水，水管都没问题。然后呢，这边的话也都证明这边没有堵。没有堵，机器运行的很平稳，很正常，很平稳。然后摸这个管子呢，它是不凉啊，都不凉的，所以不冷的。所以说这个的话呢，证明它那个外边 condenser 呢，它就是说压缩机根本就没有工作啊。对，我去外面看一下，它这个排风扇在一直工作，但是就是说不制冷。这个大部分原因的话呢，应该就是几个月也不脏，如果脏的话呢，也会有一点点冷风，但是一点点冷的那个管子都不冷，所以可能是后面的那个电容的问题。打开电容看一下，打开电容的话呢，在墙上会有这个开关，开关呢分很多种，有的是 breaker， 有的 fuse， 还有刀闸。所以说要把这个关掉，它这是 breaker， 关掉以后呢，它就停机了。停机以后呢，我们要把那边呢那个绕开，看看。这边呢我已经打开了，这是那个就是它的那个，这是这个电容。我们发现这个接头地方呢。看那个接头地方呢，它好像烧糊掉了，这边呢烧糊掉了，在这个接头上面拿下来那个头，这是烧糊的那个线头，烧糊的线头。解决办法呢就是换一个这个头，然后插头就好了。那个换线的方法呢有几种，一种是把那头拔下来，或者弄2个那个头换上去，或者呢弄根电线把头裸掉以后，只换一个，换好一个呢把这个插进去，然后呢另外一个头呢和另外一节电线呢是用这个线帽把它拧上也可以，所以我选择用这个线帽把它拧上去。然后这个弄好以后，这个要拿钳子给它夹紧，它的连接牢固，要夹紧，夹得越紧越好。然后这边线也螺好了，螺好以后用这个线帽2个线头拧在一起，再把这个插上去，基本上就可以了。这个线头呢都已经弄好了。这边插好了，然后呢，弄好以后，这个在路外面的话呢，会有水的地方，比如还有打碎机呢这些东西的，线帽呢尽量朝上，然后呢，即使有大风大雨的时候，水喷进去的话，也不会有漏电的现象。合上闸以后呢，就明显感觉到这个扇叶往外喷出来的是热气，明显感觉到是热气。刚刚呢，在没有工作的时候呢，它喷出来的就是正常的这个空气，没有任何的温度，现在喷出来完全是热气，证明现在已经工作正常了。我进去再摸一下这个管子，就知道了。合上闸以后呢，就明显感觉到这个扇叶往外喷出来的是热气，明显感觉到是热气。刚刚呢，在没有工作的时候呢，它喷出来的就是正常的这个空气，没有任何的温度。现在喷出来完全是热气，证明现在已经工作正常了。我进去再摸一下这个管子，就知道了。